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杨 baby。今天要跟大家讲的是减肥的注意事项，这个在之前直播当中提到过，我把这个功课呢做得非常的详细和全面，希望大家可以给我点赞、收藏加评论，3连哦。这个减肥事项可以帮助大家更高效的去减肥，还有就是说不会很快的进入平台期，再者就避免由于我们不健康的减肥习惯来伤害我们的身体。第一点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摄入足够的水分。那一个正常人他的代谢的话，一天需要1500毫升到2000毫升的水。那如果你在减肥期间你要摄入更多，大概是2500毫升到3000毫升的水。水分可以控制你的食欲，然后还可以提升你的代谢，加快脂肪燃烧。尽量是在下午6点以后就不要摄入大量水分，因为可能会出现浮肿问题。第二点，我们要学会计算卡路里。一般运动消耗的能量，我们是用大卡来计算，例如跑步1小时是600大卡，游泳1小时会消耗800大卡。而进食的食物呢，我们一般都是用千焦来计算的，包括你食品表后面的单位也是千焦。那1大卡等于4.184千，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计算出来，大概你一天摄入是多少量卡路里，然后你一天消耗的是多少热量的卡路里。第3点就是我们要学会预估我们的热量缺口。那大概预估的话，大家可以预估一下自己一天摄入的热量和消耗的热量，它们之间的差值呢就是热量缺口。那一般会建议消耗热量的20%作为热量缺口是比较合理的。第4点就是我们在减肥的饮食当中是不能够缺少碳水、脂肪和蛋白质，这3者是不能够缺少的。那比例的话，会建议大家碳水和脂肪的比例会稍微低一点，要拉高蛋白质的比例。碳水建议大家就是选择一些低 GI 的优质的碳水，例如糙米、玉米、黑米、荞麦、燕麦这一类的都是属于比较优质的碳水。然后我们要拉高蛋白质的比例，因为蛋白质的热量并不会大量的囤积脂肪，反而是我们肌肉合成的主要原料，所以会建议大家多吃一些鸡胸肉、鸡蛋还有蛋白棒也可以。第5点呢，就是我们一定是要做一些有效的运动。那这边我会比较推荐帕梅拉，我觉得是针对性很强且效果非常好的一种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大家觉得帕梅拉很无趣的话，可以跳 K-pop 的减肥舞，这个是比较有趣，它都是一些韩版歌，然后舞蹈也是很简单很有趣的。然后大家一定要做女团腿的拉伸，不管你做任何运动，一定要做女团腿拉伸。另外的话就是如果你可以健身当然是最好的，如果不能的话，大家也可以选择跑步。跑步的话是属于有氧。这边要提醒大家，就是跑步的话，确实很减肥，但是一定要注意，你脚掌是如何落地的。整个跑的时候，脚掌是要全脚掌落地，不要前脚跟，也不要后脚跟，因为全脚掌落地，你才能有效的保护你的膝盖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不会让你的腿，小腿受到很大的力，这样可以就是不会让腿太粗吧。然后大家一定要做好拉伸。第6点是我们必须清淡饮食。那其实我不是很建议宝宝们就是说不吃，就是碳水或者是什么样的那种非常不健康或者什么都不吃。我比较建议大家就是说吃，但是我们要清淡的吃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如果你很难接受比较清淡，尽量是水煮或者是蒸啊什么的。然后如果是一定要动到明火的话，不要加太多的调味料去，用明火或者是热油去炒制，这样的话都会卡路里是蛮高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，大家如果真的吃不下，可以加一些辣椒面或者是香料这种比较低卡一点的调味料。少吃多餐，不要吃过量，不要让自己饿到，你就不会想要暴饮暴食。这就是关于我的减肥的饮食的一些建议。我觉得在很多人他可能就是觉得少吃点多运动，但是我会建议大家就是说，当然要比原来少吃，可是就是不要让自己饿到，除非你真的是基数特别大的宝宝。如果你是基数特别大的宝宝呢，你就要不但要少吃，然后你的运动的话就是尽力而为，不要一开始就开始非常激烈的运动。然后一定要做到清淡饮食，我觉得清淡饮食才是王道。然后如果真的坚持不了，就把中餐换成你可以接受的，然后其他的比较清淡一些。尽量在家里烧吧，就是尽量吃自己烧的，就是热量会低非常多。还有一定要保证运动，因为只有长期的运动才能调节你的身体，然后让你身体的代谢处在一个比较正常的阶段，然后这才是对你的长期减肥最有效果的一个办法。把你想看的打在评论区，然后希望你们都能有超级健康又苗条的身材。一定要关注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